年的迁徙，雨的游离，楚佩不敢当，云梦江是魏无羡，敢跟那温潮对着枪声的，除了你，怕不会再有第二个了。怕他做甚？与这种恶人斗法，那才是邪恶无穷。劝你不要太嚣张了。魏无羡啊，魏无羡，你是真爱多管闲事。温公子，在我这里可没有再二再三。魏无羡，那也只能怪你那张自以为是和聪明的嘴，就把人通通给杀了。那你现在就可以去死了。你这个不守规矩的东西，迟早要给江家带来大麻烦。云梦江氏犯上作乱，给我血洗莲花坞。所向披靡，就算我不知道时光的剑如何拔，命运的风如何刮，英雄如何变升华，荆棘给我的挣扎，我咬牙还给他。要说这魏无羡，十六年前也是仙门之中极负盛名的世家公子，年少成名，何能风光恣意？等你将来做了家主，我就做你的下属。这姑苏有双璧算，咱们云梦就有双杰，只有这一次机会，下次千万不能再这样冲动了。有的时候，我真的很想回到十六年前，回到莲花坞。你做的莲雾排骨汤，哪怕是一场梦，最好喝的莲雾排骨汤，我也不愿醒来。忘留